后来继续来看国民党的立委徐卡心的家务事再度来铺就到台面。一开始因为伊的大娘姑翁仔某涉嫌着诈骗洗钱，徐卡心马上来切割。但是即摆各方野料讲，其实徐卡心因翁甲伊的大家早就知影诈骗洗钱这件代志。徐卡心所公布的录音档是经过剪接，毋是完整版。徐卡心回应讲，因为内容牵涉到家暴，无适合伫媒体来公布。这个剪接嘛得到授权。徐卡心讲，司法会行伊清白。全案已经进入了司法调查，相信司法会勿枉勿重，一定能够还我清白。徐卡心着急要证明大哥翁仔某牵涉到洗钱案件，和伊无关系。严格照看刷野了，伊进前公布大哥的翁婿杜炳廷恐吓的录音档有互剪辑过，根本毋是完整的版本。徐卡心4月中提出杜炳廷的录音档，总共32秒，内容是敢若杜炳廷威胁讲要对规家伙不利。严格野了的人讲，完整的版本其实本地有1分41秒，内容牵涉到大哥老兄弟，敢若是因为翁仔某感情的纠纷来回事的。杜炳廷情绪失控，威胁恐吓，是不适合在媒体上面公众去播放的。那有涉及到蛮严重的这个家暴的问题。徐卡心的翁婿刘干理也互野了老家欠律师费，伊要出面替阿姊老兄弟付钱。看起来一早就知影伊处理的人牵涉到洗钱的官司。我个人如果有涉入相关的刑事案件，我会立刻辞职啊。那绝对没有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如果他有涉案的话，我会跟他离婚。就看个野了，徐卡心的大家传消息对话，捌讲过这回后生甲囝婿学乖，万事袂当偷食宝，敢若嘛是知影代志无对同。我不清楚。那跟他们有关的事情，他们有委任自己的律师，那我想他们自己会去做说明。到底知也是唔知？徐卡心选择零处理，拢总交予律师说明。洗钱案件牵涉到加害事，徐卡心想要保全家己，阁需要将疑点拢解释好清楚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